有的人有身体健康医疗保险啊，那么有的人有寿险啊，有的人有意外险啊等等啊，零零总总很多的这个不同的种类。但是下面看到这个案例，到底要不要理赔呢？这是台中有一位小姐，她本来获报是坐在12楼，疑似是想不开，消防员获报赶到了现场，结果呢这个最后她还是掉了下来了。不过呢那时候保险公司就认为讲说，哎，那你这个是不是就是自己掉下去的哈，并不是就是不算是意外。但是呢就是关键的监视器画面录影带拍到了，原来呢他两手捧住了这个女儿墙，一直是用力的撑了19秒，最后还是因为撑不住所以才坠楼身亡。所以他并不是跳楼的，这一段19秒的关键画面呢认定了他啊是坠楼不是跳楼，所以呢死者所承保的两家保险公司被判要赔偿家属170万元。上楼帮忙啦。就是这关键的19秒影带画面，消防员拍到女子两手攀住12楼女儿墙，苦撑了10秒钟，最终因为体力支撑不住，人坠楼身亡。赶快双阶梯，打双阶梯。情况太紧急，底下的气垫还来不及充气完成。不过法官从影带画面认定女子有试图爬回大楼的动作，是坠楼而非跳楼，判决两家保险公司赔偿死者家属170万意外理赔金。被保险人当时是有想要攀爬回去大楼，他并没有要跳楼自杀的意思，所以最后认定说本件并不是因为自杀而死亡，而是因为意外坠楼死亡。来看消防员当初拍摄的19秒救人画面成了翻案证据。最初获报女子坐在大楼外墙试图寻短，但抵达现场后见到女子两手紧抓女儿墙，接下来是上半身弓起，法官认为女子是想爬回大楼，苦撑不到10秒钟人就往下掉。现场目击者本来供称女子因感情因素酒后一次想不开，不过法官研判女子因为有爬回大楼的动作，应该是放弃寻短。而两家保险公司因赔偿意外险170万元，保险公司则表示收到判决书还会再上诉。记者李佳庆台中采访报道。